90後嘅僆仔，你哋可能唔識我，但係你哋一定聽過我嘅歌。幾千天近況幸福嗎？每日忙碌嗎？仍然是那麼認真嗎？從頭開始，多一次靠你我來重演，多一集上集就如排練，就讓劇情緩緩改變。我這樣討厭他完美如此，能共你好好地相處，哪會像我們將吵架當玩語，沒法挽手一輩子。殘缺的一地雜物，代表一對愛人，前情意志照片撕開了兩份，來吧趁亂想時，投進垃圾箱，除掉腐敗氣氛。請記住時間，如果來到就要止步，求別做笑話，失足跌倒，踏上出路，來讓暫借的還會睡公鋪，轉身必須比眼淚更早，可惜你未知。